百忙之中赶来参加关心一个小孩啊的意愿，其实现在是一个小孩的意志能不能在我们的国家体制之下受到尊重，得以落实，得以实现的一个根本的问题。那当然也很感谢显智委员、邱显智委员啊，还有各位来宾，在百忙之中我们一起来声援这个孩子。那首先我要跟大家报告第一点，就是说关于夫妻两造的各种争议啊，其实我们站在民间的立场没有意见，其实也不应该有意见啊。那我们当然跟大家的看法都一样的，就是遇到夫妻两造无法维系婚姻的时候，最可怜的就是小孩。所以我们今天是完全站在孩子的立场啊，并不是站在父亲或母亲的立场啊，这是我们首先要跟大家说明的。那为了站在孩子的立场呢，我们首先关切这一次法院的裁决里面一个重要的点啊，就是从种种的迹象看起来，等一下细节我们会有各位专家哈跟各位做详细的说明，我先说一个大概啊，就是从种种的迹象看起来，对于小孩所表达的意愿啊，法院、法官啊、法庭方面并不愿意啊认真的倾听，也不太采信啊。那因为这个原因呢，所以我们觉得啊，在这个时候，是我们一起大家一起来保护小孩的时候了。那个影片请等一下放好吗？好，那好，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我们觉得说，我如我们今天的标题啊，法院不可靠，全民护小孩。我们本来期望家事法庭它是保护法小孩的第一线，那这次的这个整个的争议看起来呢，这个家事法庭他们也都是好意了哈，他们都希望两造能够尽量互相表达善意等等。可是呢，因为他们一直不肯站在孩子的立场想事情，他们站在自己的立场想事情，那他们一直觉得小孩年纪小，不足以为自己的利益做出最佳的决定。那这个说法本身也没有什么不对了，不然要我们这些大人干嘛？小孩自己顾自己就好了 啊。但是大人想要帮小孩的时候，大人在自以为自己可以比小孩更能争取小孩的利益的时候，他有个前提，就是你必须倾听小孩的内心的声音，你必须真正站在孩子的立场，而不是站在你法律的傲慢，所谓专业的傲慢的立场。这次整个事件反映的就是这个问题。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民间团体不得不站出来。其实之前我们从来没有去，我们就在旁边默默为这孩子加油了。其实我们也不愿意，也不宜于介入嘛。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要跟大家解释啊，我们民间团体之所以在这个时候一起集合起来，还有好几个民间团体，他们今天因为这个事情时间非常的紧啊，所以昨天晚上整个晚上联络他们都没有办法来，但是之后一定会有更多的民间团体站起来声援的。啊，那第三个跟大家报告就是，在这整个的概念的背后，我要跟大家讲说，西方有一句话说 ，It takes a village to raise a child。就是要养大一个小孩需要整个村庄的人一起来努力的。可是台湾的处境在这个世界上在现在是非常微妙的，所以在我们今天的处境里面，刚才西方的那一句谚语啊，要改成说 It takes a nation to protect a child。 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争议说到最后哈，就是法官家事法庭要求小孩到意大利去探视他的父亲，这非常诡异，为什么不是父亲来探视小孩？好，不，这也就 不讲了啦，法院有他们自己的考虑。但是法院没有办法保证这孩子能回得来，这件事情是非常严重，这涉及呢台湾跟意大利两国没有邦交，互不承认。那 法庭也讲了说，他们也知道这是一个值得忧虑的问题。那他说，但是意大利方面并没有不承认我们法庭的判决，但是他也并没有赞同我们法庭的判决。最主要是不管两方的怎么判决，没有人我们的法院管不到孩子的爸爸。那这件事情因为有之前的种种经历，这个等一下再跟大家解释细节，所以孩子非常的
不放心，不愿意去意大利。他不是不愿意见他爸爸，他只是担心他回不来。所以这件事情已经涉及到整个台湾这个国际之间的外交的问题了。所以我们今天的诉求会是向蔡英文总统做诉求。那我们跟蔡英文总统做诉求，现在我跟大家解释第四点，并不表示我们希望总统可以违反司法独立的这个基本的民主观的原则。蔡总统是管不到法官的，管不到法院，这是理所当然的啊。但是呢，要保证这个孩子可以回得来，他的回台湾的意愿，作为一个台湾的小孩，他能回台湾自己的家的这个意愿，能够落实这件事情，我们希望总统能够伸出援手。这是今天这整个记者会的几个重点。那当然还有更多的重要的事情，等一下我们几位来宾会跟大家报告。那我们在进行这个记者会，也是决定我们声援之前呢，我们确认一件事情，就是法官既然不太相信小孩的意愿，他总隐隐约约的有意无意的暗示或明示说小孩的意愿是被母亲或母亲的朋友们所制造出来，他隐隐约总有这个意思。那我们也担心这一点，因为我们刚刚第一点我就跟大家讲说，我们并不想介入他们夫妻之间的争议了。所以昨天呢，我们特别安排用我们的资深工作同仁，他也是有具有法律的专业以及儿童心理的专业，在人本教育基金会的一个这个我们的资深同仁，能够跟小孩做一次这个访谈。等一下跟大家看，给大家看的第二个影片就是这个访谈的过程啊。那第一个影片呢，是关于帮助大家了解小孩在这个夫妻争议的过程里面，小孩的一贯的反应，由他的母亲的朋友苏文文女士，她就坐在旁边跟小孩的访谈，这是第一段影片。那我们现在先请大家看这两段影片。